身体发热，咳嗽不停，还喘不上气，但门窗紧闭不透风。真相只有一个：老蘑菇伤人事件。这个房间有问题，有鬼！闭嘴！是孢子，哪来的蘑菇？蘑菇不是植物，是一种菌，真菌。 靠孢子繁殖。我们平时买的蘑菇还未完全成熟，孢子会藏在菌褶里，但如果放太久没吃，甚至养着就会自由啦！我和灰尘一样轻，能乘着空气飞进你的肺里，生出菌丝霸占你的身体，让你变成蘑菇。别胡说！孢子进入人体后会被免疫细胞吞噬，免疫细胞会和孢子同归于尽。一旦吸入的孢子过多，顶不住了，快放大招！加粘液，粘住它们！加热，烧死它们！免疫系统过度反应就会出现过敏症状。 开窗通风，吹散孢子，千万记得告诉爸妈，别在家里养蘑菇啊！